各位麦子学院的网友，大家好！这一节我们学习 Bootstrap 对表格的这个样式。那我们呢，主要有这么几个样式：第一，基础样式，带条纹的样式，带边框的样式，还有鼠标悬停的样式，紧凑性表格以及行的样式，然后是响应式布局，响应式表格。这一节我们学这么多内容。相对比较简单，只要大家懂那个 HTML 和 CSS 基本语法的话，相对还是比较简单的。好，我们直接看代码。我们新建一个 Web 项目，叫 CH05。第一步，把我们需要的 CSS、JavaScript 导进来。但现在 JavaScript 其实我们也没有用到，导不导都行。好，复制一下这个头，Ctrl C。我们在 Demo 05里边新建一个 Demo 一，新建 HTML 文件。demo 零一，好，导进来。好，我先写一个简单的表格，我们可以看一下 div container， 然后给个 table tr， 接下来我们给个表头吧 th， 比如说叫序号 th。然后呢，我们叫姓名，好，再来一列三列的表格 ，th， 年龄 ，tr，td， 序号一 ，td， 比如说我们叫张三 ，td 22。好，把它复制一下 ，Ctrl C，Ctrl V，Ctrl V，Ctrl V， 这中间的数据就不改了。我们直接运行看 Bootstrap 有没有设全局的 table 样式呢？是没有设的，是没有设的。好，我们看这样来做，在 table 上加一个 class table。Bootstrap 呢定了一个样式叫 table，table 呢是表格基础的一个样式。好，我们运行看一下效果。注意看，它默认给你做了一行，给你画了一个横线，横线给你隔开，这是表格的这个基础样式。而且有没有发现问题？这个表格占满你的屏幕了，占满 container 了。这个表格占满 container 了。好，那我们把这个屏幕再缩小一点。注意，这个表格根据你的分辨率大小进行自适应的。好，这是基础的这个table 样式。那么再看带条纹的这个样式，带条纹的样式呢，给它一个样式叫 table striped。好，给一个 table striped。好，运行一下。我们在表格上给样式的时候，先加基础样式，再加其他的样式，一般是这样来做。好，运行看一下效果。这样的话，每隔一行就有不同的这个颜色。这样的话，你将来看这行的数据啊，很容易能什么呢？找出来。这是带条纹的这个样式。好，那我复制一下 table， 给个 H1， 带条纹 H1。那么接下来再看一个带边框的表格。带边框的话，我们加一个 table border， table border 的。好，运行看一下 table border 的这个表格就加了一个什么呢？边框。但是这个边框和条纹你也可以一起使用。好，再加一个 table striped。注意看，带边框、带条纹可以一起使用。好，这个删掉了啊，留着也行啊。接下来我们再看鼠标移上，就悬停。鼠标悬停效果，那我把这个表格复制一下 ，Ctrl C。我们只需要加一个 table hover，
注意看，鼠标移到表格上，注意，鼠标移到表格上就有一个灰色的一个效果，这是它的鼠标悬停效果。那么再看还有什么样式呢？带边框 striped hover， 还有个紧凑表格叫 condensed。这叫紧凑型表格，错吧？紧凑型表格，把这些都删掉，包点带上。table condensed 说错了，这些单词用的比较少，好运行一下。紧凑型表格呢，其实它也是一个自适应的东西。那这样吧，紧凑表格只是设了这个地方的内容和这儿的间距有点不一样而已。那我给这个表格设个宽度，可以看一下 ，width 等于600像素。600，这个只是这个边距啊，边距做了不同的设置而已。当然我们可以看查找一下它这个源码。看这儿。哦不对，不是这儿。就这么几个，我看看 TR THTD Padding 给了5个像素，只是它的间距，这个里边的填充的这个距离不一样啊，距离不一样，其他的没什么。好，这是紧凑性表格。那么再看紧凑性表格，那么再看一下行的样式。行的样式呢是这样的，我们给 TR 给一个 class 点info class success， 再给一个它有 class， 比如说给个 warning class， 比如说弄错了 class danger。 我看看这还有什么样式， info active 就是被激活的一个样式，其实就是给这个行设了不同的颜色 active。好，我们现在运行看一下这个表格的样式。注意看，第一个呢是 info， 第一个是info， 第二个是 success， 第一个是表头是 info， success 是个绿色，我们叫成功率。还有个 warning 是一个警告， danger 是个危险，危险一般给的红色。我把这个取掉，看一下样式有没有颜色，有没有能深点啊？好，颜色稍微能深一点点。好，这就是设行的一些颜色。你要这行要不同的颜色的时候，也不需要自己定义这个颜色，直接用 info、success、warning、danger 和 active 就行了。好，这是表格行的样式。那最后我们再看一个响应式表格。响应式表格呢 ，HR 水平线隔开。我把这个表格还是复制一下 ，Ctrl C。响应式表格宽度你就不要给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响应式表格要注意的事情，就是我一定要把它放到一个 div 里边去。div 的选择器呢，样式呢，我们叫 table responsive Ctrl X。 注意我们把 table 放到一个 div 里边设的这个样式叫什么呢，table responsive。 那响应式布局表格它其实就是用媒体查询来判断你这个像素是多少，来设这个表格的大小。没有出现
紧凑还是紧凑吗？HR。好，再运行一下。好，这个表格。好，这样的话，根据它的明细大小，这个表格是自动什么呢？自动变的。其实我上面表格也是响应式的，因为我没设它的宽度，直接放到 container 里边的。或者我再做一个效果，那比如说我们把它放到一个 div 里边，给设一个 class 一行 ，contracts。div class call sm 占上三列吧，比如说它占了四列的位置，那这个 div 把我们这个响应式表格扩进去。好，再运行看一下。对，到小屏幕上的话就是这样的一个分辨率，自动的。好，大家只需要知道这个响应式表格，只需要我们把表格放到这个 div 里边 ，div 设这个样式为 table responsive 就行。好，表格的这个使用呢，相对还比较简单，大概就这些内容。那这一节呢也比较简单，所以这个练习呢，大家还是看我们这个中文网的这个手册，把它上面的练习做一下。好，找到我们的这个。中文档三档在这个全局 CSS 样式里边，我们找表格，然后把这个文档都把这个效果这是出来的效果，你在你电脑上把这个效果用 table 这没有给原全部代码，你自己把这个什么呢代码重写一下，自己写一下，不要复制。学这个呢就是适应学习，这个适应熟悉的过程，这个难倒不难，很简单，因为大家都学这个课，可能都有基本上都有这个 CSS JavaScript HTML 的基础，所以就是别人做好的东西我们拿来用，所以这个课程相对比较简单一些。好，这一节呢我们就讲到这儿，这节练习就是大家把表格这个地方的所有效果都在你电脑上执行一下。